别墅里面唱 K， 水池里面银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帅：大展宏图，大事亲手提笔字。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。哎，大展宏图，关公都点头。有料，鸿运不能总是当头，因为当老，他说要玩就要玩得大，玩得大点。贼船越大，老甩坐得下，养下宠物。得罪小人没关系，得罪君子我看不起。世上君子不贪杯，得得罪了道。对，黑灰蓝白道义有道。逆流才会水涨船高，对，爱财如命的人没有一好多。我说是对兄弟，不是扑死。细老安之若命，边老听天由命。蓝老拿把双子爱上剑，只要谋革命。人太沉迷收米，人情软过玻璃。江湖总是形形色色，谁还没点诟病？一个二个，阿硕喜欢看风景。蓝老听我讲，街头中无道废掉。蓝老要没钱也得搏命玩，蛮的。